何要这样装饰花园？雌鸟过来的时候，雄鸟会叼起它珍藏的其中一样东西，献给雌鸟示好，希望对方能够接受和它交配。这是在求偶。雄鸟装饰花园是要让这整个区域，这个凉亭，前面装饰好的区域是用来吸引雌鸟的。雄鸟把凉亭装饰的越好，通常就越成功，越能够吸引异性。最后，雄鸟开始求偶仪式了。雌鸟会接受这颗浆果当成爱的信物吗？雄鸟想吸引雌鸟的注意，还唱歌给它听。雌鸟终于靠过来了。雌鸟兴致勃勃地查看了花园，希望雌鸟会喜欢这个花园。雄鸟等得很不耐烦。天哪，它被拒绝了。它这次会成功吗？它做错了什么啊？无论对什么动物而言，女人心都像海底针吧。接二连三被拒绝，他急得快要发狂了。